阿宏中医药电台网址 www.ahontp.tw。阿宏本人制作主持服务。敬请各位网友观赏，每天拜九拜五下晡两点到四点。欢迎收看阿宏无所不谈，只要对事无对人，什么代志拢会当在本节目发表你的这个意见甲看法。感谢网友多多起来发表，多谢多啦。江西的星空点大声，人在输赢，今生的爱情会无人听。阿免悲伤，阿免着惊，最后才知输赢。各位亲爱的阿宏无所不谈，在网友观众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来，咱现场电话台北0297771138，现场电话台北0297771138。咱这个电话由阮小号董树林定正的电话台北0297771138。来，咱继续来看新闻吼。大家吃这个灌肠，天天吃香肠，吼、哦，十四个得着大肠癌。来病死，那实在是真意外啦吼！来，咱来看内容，这是联合新闻网台北报道吼。台中荣民总医，那么大肠直肠外科主任王辉明长表示的，伊讲哦，伊曾经收治到一名干阿十四岁就。治到这个大肠癌，伊的这个病例啦。那么经对问了后，发觉讲吼，这名这个国中生哦，对细汉就真爱食这个灌肠，拢伫个吼大肠，哎，唔是大肠，拢伫个学校的阵啊，咧大门口，为咧卖这个灌肠的这个单啦。伊讲哦，几乎啦，逐天就食啦，会使讲。除了吼、哦、拜六礼拜无伊煮过啦，剩个吼一礼拜吼拢食起码拢食四五工就对啦。吼吼。那么到甲出现大便有灰，啊来就医啦。那么已经属着大肠癌哦，第四期个啊，第四期个啦，啊，
那么开刀了后，一直第四个月就宣告不治而来死亡。算讲手术了后，依然是癌哦，伊的这个伊癌的转移嘛，所以无法度哦，而来死亡。那么大肠直肠癌哦，伊连续已经六年了吼。管家的孙阿娘是咱国人哦，十大癌症发生率伊的这个之首啦。哦，大肠癌会使讲头一位的就对，头一名。那么王惠明伫个观察啦，最近几年来，欧美大肠癌伊的这个死亡率吼、已经开始有下降啊。反倒转哦，咱台湾哦。甲附近的这个新加坡大肠癌的这个病人，确的孙阿娘不断的这个增加。那么伊认为讲吼，甲咱华人呐，吼地区牙齿啊吼，卖这个油钱的啦，吼，这个物件食物吼，有特别吼，真有关系啦。那么大肠癌恐惊伊取代肝癌。成为台湾伊个即个国病安尼啦。那么王惠明印象，伊讲哦，伊上届深刻个就是讲哦，曾经收治一名十四岁国中生，年纪轻轻就因为逐天食即个小灌肠吼，也来罹患到即个大肠癌，啊来病死啊。那么根据伊伫个讲啊，吼、这个大肠吼，啊，甲个阵啊，腊肉拢会添加这个亚硝酸盐，但是进入人体了后，会形成了亚硝酸胺致癌物啦。那么加上吼、肉类个经火炭吼、直接烧烤，容易啊来算讲来烘甲臭干。所以吃落去腹肚内面，嘛会引起细胞伊个即个病变。那么王惠明伊伫个强调啦，肉类个经高温个即个烧啊甲烤，烘呢，那么超过即个摄氏150度两分钟，就会产生真侪即个芳香哦，伊个即个氢化。合物其中的这个苯基嘌呤属到一级的这个致癌物，而一公斤烧烤牛肉产生的这个毒素，就相当吸入600这个条的这个分哦，600几分哦，伊的这个致癌物哦，我哩个想。食薰颠倒致癌少吼，也会顺安尼啊。食这个烧肉啦、烧肠啊，所伫烘的啊，这也搁较严重着着吼。那么加上路边小食摊，为了降低成本，伊的这个食材。到底安全无啦？哦，更加唔知影哩，哦，不得而知啦。那么王惠明伫咧提醒啦，早期大肠癌无任何伊个即个明显症状，建议讲年满50岁的即个成人大人啦，应该接受伊个即个粪便潜血的即个检查啦。那是有家族性的这个病史吼，那么更加爱提早在40岁就受检，并且加做这个大肠镜的这个检查啦。那么以便早期啊来发现，早期啊来治疗啦。好啦，你甲想14岁致癌，大肠癌都翘起啊吼，好大家啊，那么来参考啦。所以吼，这。要怎讲啊？
较早的人讲吼，啊，食好死，敢也死无食啦，好食嘛吼，好啦，到这结束，期待下回讲这个网络讲这个时间继续收看阿红，再见，拜拜。